我们现在去找方世伯来看病，你带那么多吃的干什么？你以为去郊游啊？哦，我怕食物会传染吗？所以多拿一点好啊。注意卫生，勤洗手就是了。你要怕，我造个保护罩给你啊。也好啊。那好啊，我将铁融化全部焊在你的身上，然后把你嘴给封上，你就百毒不侵喽。师傅，我给你开门啊。你这什么都没玩呀？宝芝林黄飞鸿武功高强，威名早已传遍两广。昨日以会信上有幸看到黄师傅展露真功夫。黄师傅，你就是我千挑万选的师傅。这里区200根金条，就当是徒儿的见面礼吧。今年有不少人前来拜师，以你这个最浮夸。是啊，不过那些金条造的跟真的一样啊。武林人士满口的仁义道德是金钱如粪土，其实大家都不必要假惺惺的。黄师傅要多少？开个数。我们现在有事要忙，请回吧。你功底不错，再见。哇，没见过这么拜师的。他武功怎么样？少爷，他武功很厉害。那就好，那就更加不可以放过他。200条金子，太可恶！为什么只给我50条？不过黄飞鸿拒绝了。还有这么傻的人，200条金子都不要。不过，得想办法把林公子弄回我们维扬武馆才行。我看到裘千丈也在宝芝林里面。什么？他投靠了宝芝林？不知道，不过我很肯定是他。如果那边再多一个高手的话，我们这辈子也别想抬起头了。那没办法，是你赶施公走的。什么？你是在说我吗？给我滚出去！站住！我是让你滚，在地上滚！师傅，有位向剑先生找你。什么东西？我没时间见那些闲人。是山东来的探员，好像跟追捕裘千丈有关系。哦，窝藏逃犯，罪名不小，一石二鸟，快请！在下黄飞鸿想求见方世伯，麻烦通传一声。请。两位请稍等，有劳了。师傅，你不是快跟方家小姐成亲了吗？不知道今天能不能见到她啊？现在有2条人命等着我们去救啊，儿女私情暂时不提，行不行啊？别一脸正经的，难道你不想看看方小姐的长相吗？对不对？是你自己想看吧？我们已经约好2天后见面的，早晚会见到你的师母，不用忌惮。方小姐，烧鸡腿，小伎俩。哪里？你们老站在这儿不累吗？哎，你们聋了吗？老爷不让我们跟你们说话。我明白了，你们是怕我有美人计，是不是？你们2个都累了，不如去房间去休息一会儿啊。信有没有寄出去啊？信已经寄了1件了，很快就会寄到你干妈手上。不过小姐，我在想，
就算是信寄到了你干妈手上也没有用啊！现在你连房门都出不去，就别说去香港了。那我们只好走一步看一步了。希望过几天会有逃出去的机会。小姐，其实我在想，我们会不会误会了？误会什么？我想到你提起老爷说那个黄飞鸿是一表人才，五官端正。如果那天我们在会庆上看到的那个人是黄飞鸿的话，就算老爷脸皮再厚，也不可能这样形容他呀。你是说我们认错人了？你不是说舞狮头的就是黄飞鸿吗？就连爹和在会庆看热闹的人也这么说。是，虽然是哦，但是我总觉得奇怪，会不会因为什么巧合让我们误会了呢？不会哦。阿珍，不如你胡乱找个借口，到宝芝林去找一找黄飞鸿啊。好啊，好啊。好，方师伯好。风老爷好。哎呀，不好意思啊，我现在正要出诊，贤侄有什么事吗？这么巧啊，宝芝林接了2位肺结核病的病人，情况严重，我想请师伯过去看一下。很危急吗？哎呀，刚刚有个心脏病患者需要急救，等我抢救完了再去宝芝林好吗？也只有这样了，不知师伯能否给我一些药来稳定住他们的病情？好。这是治肺病的特效药，回去先让他们服下。飞鸿，你要有时间的话，先留下来，我想让小女跟你见见面。我看还是改天吧，我怕患者病情有变，人命攸关，我还是在宝芝林等师伯吧。好，那我先走了，2天以后见。请。希望这药有效。走啊。哦。有客人来过啊？黄飞鸿刚刚走了。啊，黄飞鸿？为什么你的包子从出来吃到这儿，再由这儿吃到米卡还没有吃完？哎呦，其实我已经很饱了。师傅，还帮忙吃一个吧？啊，要么就是不吃，要吃就全部吃完。哇，那算了。对了，忘问师伯去哪里看病，回去我也做个准备。他们家家丁应该知道啊。在这等我，回去问一下。哦。怎么样？小姐，他们说黄飞鸿来过了，刚刚走。这么快？走了多久了？也许我们现在追出去还看得见呢。好啊，快点追啊！好啊。看什么？师傅，刚刚好像有女孩子在偷看我，然后发出啊好一句啊这种感叹。连师傅都骗，走吧。师傅，我没骗你，真的。我就说了不会错，那肥猪就是黄飞鸿，黄飞鸿就是那只肥猪啊！就是小姐，她好脏啊，还两条牙齿，太可怕了！小姐，你一定要逃走啊！啊！无论如何，不管3七21，我们2个一定要走。进来。裘大叔，吃早饭了。我还是出去了。黄飞鸿呢？师傅请方世伯来看你妻儿的病去了。为什么去了那么久，还没有回来？裘大叔，这您有所不知，方世伯他家住在城南，一去一回最少也得需要1个时辰呐。你们宝芝林是医馆，为什么他自己不来医，去找什么西医？师傅不是跟你解释了吗？这种肺结核……放屁！对不起，我心情不太好。我明白。